猪肉放冰箱多久不能吃。冰箱是现代家庭不可或缺的家电，方便人们储存食物，但是食物在冰箱里也是有保质期的。那么你知道猪肉放冰箱多久不能吃吗？猪肉放冰箱多久不能吃？养殖专家表示，由于猪肉宰杀后需要经过24小时的排酸才会上市，因此如果一两天内没有食用完，可以放入冷藏箱，否则必须放入冷冻箱，以保证猪肉不变质。而针对保质期问题，如果是真空包装无菌储存，1年到18个月的保质期是可以做到的，但一旦拆开包装，这个保质期限就急速缩短。专家表示，一般猪肉在冷冻箱的保存期限为4到5个月，最多不能超过半年，冷冻温度最好在-15到16度。随着保存时间越来越长，猪肉的营养会流失，口感变差，另外还会产生一种名为李斯特菌的嗜冷菌，不适合再食用。食品安全专家表示，李斯特菌在大多数食物中都很常见，如肉类、蛋类、禽类、海产品、乳制品、蔬菜等，都已被证实是李斯特菌的感染源，且在0到10度的低温中可仿慢生糖繁殖。李斯特菌中毒严重，可引起血液和脑组织感染，而老年人、孕妇和慢性病患者等免疫力较差人群最易感染李斯特菌。冻肉的快速解冻方法。一、科学的解冻方法是将冷冻的鱼、畜肉、禽肉类等食物放在冷水中浸泡，或放在4度到8度的地方，使其自然解冻。这是因为肉类食物在速冻的过程中，其细胞内液与细胞外液迅速冻成了冰，形成了肉纤维与细胞中间的结晶体。这种汁液的结晶体是一种最有价值的蛋白质和美味物质。如果用热水解冻，不但会失去一部分蛋白质和其香味物质，更主要的是会生成一种称为丙醛的一种强致癌物。所以冻肉一定要用冷水解冻，或使其缓慢的自然化解。二、冷冻前先将肉切成小块，或将其压成饼状，将肉类切成小而薄的小块，够一顿饭的分量，就单独装一袋，或者将排骨等带骨的肉类平铺为饼状，再放入冰箱，这样就能增加冻肉的受热面积，可避免受热不均的现象，以此加快解冻速度。三、用铝盆解冻冻肉。先把一个铝盆底朝上放在桌上，然后把冻肉放在铝盆的底上，接着再把另一个铝盆底部朝下，轻轻地压在冻肉上，大约压1分钟左右即可解冻。这时利用了铝制品极强的导热性，把冻肉两端紧贴在铝锅上时，冻肉就通过铝盆迅速和周围空气做热交换，不停的热交换后，冻肉就会在很短的时间化开了。如果家中没有铝锅、铝盖、铝盆同样可以。四、用盐水或醋解冻。把冻肉先放在冰箱冷藏室1到2个小时，就能让冻肉变软，这是因为冷藏室的温度一般在0摄氏度左右，可以先软化冻肉，然后可将肉放在盐水里彻底解冻。这是因为盐水可以加速冰的融化，而且不会滋生细菌。范之红提醒，自来水不适宜解冻冻肉。此外还可以将叉子蘸点醋插入肉中，也可以加快解冻速度。五、微波炉解冻用最低档。范志宏提示，用微波炉解冻时一定要用最低档，而且要逐步加热，一开始要先加热2分钟左右，然后根据肉解冻的程度再确定加热时间，直到完全解冻，切记一开始就加热10分钟。如何选购冷冻肉？一、看冷却肉包装与标签，由肉类加工厂直接生产的冷却肉小包装产品，标签上都按规定印有商品名称、注册标准、商品净重、产品标准号、商品条形码、生产日期、贮存温度、保质期、生产企业名称及地址、电话等。外包装应完好无破损。二、看销售的环境，销售商应配置符合冷链要求的冷风柜或低温冷柜来陈列放置冷却肉。三、看产品质量，合格的冷却肉应该是肉色鲜红、有光泽、富有弹性、无异味、不发粘，手摸上去手感较冷。如果你购买的冷却肉小包装符合上述条件，那您就可以放心的食用了。